我们主要还是以设计系的教学跟学习为主哦。但是我们一直在思考，到底怎么样让设计的知识可以外推到不同的领域里面哈。所以这些不同领域的人呢，目前来自于学校居多，因为我们把它放在课程中。那他们有很多的 know how， 管理的 know how， 工程的 know how， 医学的 know how， 甚至是设计的 know how。那透过这种方式，我们怎么把它建构起来啊？其实我们怎么做哈？那我觉得我们概念还是停留在以一型人才培育概念的核心价值为我们的基础。那在我们的教学过程中，其实我认为是不是在教设计啊？我认为是在玩设计、玩创意。所以我们认为这三个地方很重要啊。第一个是好奇心。好，你要好奇心，你才会觉得好玩，好玩你才会想玩，想玩才会玩出个有样子的东西。所以好奇心、创意感跟设计力，那进而会产生一个所谓学习的价值。这个大概是我们把它分成三个步骤去看。所以在梯形的架构里面，我们目前有的跨领域的这些同学呢，包含这几个，有管理的，有设计的，有医学管理，甚至我们目前吸引了另外一个伙伴进来，就是护理的同学。所以在护理的创新里面，其实他们全年会，护理的全年会已经推了十年之久，可是一直不得其门而入。那我们长庚医院因为本身护理体系很大，所以他们就慢慢这一块就会加进来。那透过呢专业创意跨领域合作跟价值的产生，形成一个 T。那么目前的两个箭头的目标，第一个可以吸引更多的不同领域的人进来，包含像说我们最需要的是工程的人，因为工程的技术跟科技可以解决很多的问题，所以这一个箭头是我们在努力。那我们也看到我们现在课程慢慢有一两个机械的同学会来修，我昨天就问他说你为什么会来，他说我想听听看你在说什么。好，我想这个是我们努力的第一个箭头。另外一个箭头是怎么把这个价值放大，一个是放大以外还可以外推，就是说可以从专业领域推到不同的领域上面，甚至是从小而大。所以这个大概是我们目前在整个课程跟教学架构上从两个轴向去发展。那我们一切是从跨领域课程，因为我们的课程是非设计科系同学来修设计，所以呢万事起头难。所有同学第一天就问说设计那么难，我都不会，我来上这课怎么办？最简单的问题是我不会画图，我怎么做设计？所以这个东西会形成他们一个在传统教育里面，他觉得设计是很难，设计就是一个专业。那在这个前提下呢，我们都一直在思考，那怎么让它产生一个好的设计？本源就是创意，所以要有一些创意，就是他们前阵子上课里面在玩的。玩比像谁的纸飞机飞最远，能够打到墙壁的就送饮料一瓶，养乐多一瓶。那同学们其实不是很 care 这个饮料的大小，他 care 的是我的飞机怎么飞得远。有人大概玩了一个小时还在那里射飞机，飞机都烂掉。那这个呢，另外一个的创意的源自，我们认为创意是造成设计的关键。那另外一个造成创意的关键呢，来自于好奇。所以呢，从最简单的丢鸡蛋这个游戏，让他们在短短的一小时内想出一个解决保护鸡蛋的装置。我想这个游戏在创意的学习里面很多人用，可是这东西其实你会发现他们都是在玩，所以透过好奇的方式去面对这些问题。然后呢，透过很多团体的互动，其实跨领域里面最难的大概是人跟人之间，因为人跟人之间往往很多的碰击，有时候是需要沟通。那透过这种团体的互动跟暖身，其实会加深了很多团体之间的一些合作的一些效益。那天马行空的发想，所以我们上这个课基本上多数时间是在动，所以很少人睡着，因为动着睡着应该很难。所以他们，那我们有一些同学是属于就是身心部分比较不便的，他也都很乐于去参加这些课程去投入。那我想这是我们最乐见的，就是课程中的笑容，
跟课程中的讨论声，跟最后的一些骄傲的感觉，好，那这个是我们去看到。那像团结的力量大，好，一群人怎么去集思广益，透过这些讨论跟互动，那形式就会很自由。好，你说坐着坐在地板上，我想在创意的学习里面，打破教室桌子跟课桌椅之间的关系，你让它形成它自我学习的一个氛围跟团体，这个是我们最想要去看到。那这样一带有这样的创意跟这样的好奇以后呢，我们还是必须要价值的产生，所以会有一些议题式的创意的发想。那这些议题呢，往往可能会跟他们的专业有关。医管的同学可能去发想一些医务管理的未来趋势，公管的同学可能去想想从武管的角度，它会产生哪些新的价值。好，那这个大概是我们会针对像这样的议题，其实是让护理系的同学们去玩。好，因为他们的 know how 其实是相当的强大。好，他们在护理工作上的学习跟实习是基本上累积相当多的一些经验，所以透过这样议题式的发想的时候，他会在所谓的我们说设计是一个演绎归纳的一个过程，归纳出来开始让他知道说我要往哪里去走。一门课程来自于很多的同学，这是目前做跨领域里面最难的。那有这样议题式的发想以后呢，开始会聚焦。那聚焦以后，我想我们就会开始去思考说，我到底跨领域的合作概念它是怎么去产生。这个其实是我们是做中学，教学的也在做中学。那我们整个学习的成果跟荣耀，这个成果跟荣耀我认为是同学们的，因为我们只是在引导，那他们呢会产生很多的一些优秀的一些结果。那我想这个卖个关子，待会呢下一位老师就会把这些经验跟结果同学的优秀的表现跟大家分享。那其实另外一个这也是我们其实跟护理合作的时间很短，但是那个结果还蛮让人惊艳。好，所以他们参加全国的技职学生的这些专题制作的时候，刚好南瓜第一名跟第三名，第二名没拿下来很可惜。好，但是一个学校这样子来说已经算是表现很不错。好，那这个其实都是透过我们这样的方式，然后护理跟设计之间的合作去激发出来的一些成果。好，那所以这些的一个价值其实都来自于说都是所谓创新产生的一些价值。好，怎么透过设计的价值，好，所以这个算是一个合作的概念。那对于我们教学的人其实会觉得很荣幸也很幸运，因为这里面很多东西打破过去设计教育的一些传统思维，就是我们受的训练是很知识的，那现在这些概念进来以后，你发现你必须重新去思考设计是什么回事，什么是创新，什么是它必须重新去定义。所以我们一直在做的大概就是大家也很熟悉参与式的合作设计，只是这中间你必须要一些调整。那目的还是一样，我们希望产生一加一大于二的重效。所以从这里面的学习，我自己就会把它归纳成第一步很重要。在做什么之前，我都跟同学说你必须要有正确的思考。好，因为就像我们在跑步一样，你如果选错路，你用飞的你也到不了终点。好，所以前万事起头难，我们都会花很多力量要在这前面去思考。可是在过去设计的教育里面，想得快做得更快，急得下手。所以我想这个其实在这思维里面必须有一些调整。那我们很喜欢把设计比喻成射箭，你做100个，可是你只有一个中的时候，你浪费了99个的 power。 那这个我想是我们在这过程中怎么去避免，这是一个很重要的学习，怎么去挖掘一个议题，就像拿望远镜一样去看，你可以看得很大，你要找到的是你要找的那个点。那去探索一个值得的议题，它就变成很像拿显微镜去看，你会把问题看得很清楚。那提出我们发现的问题，所以前段会花很多力量。好，那这样的力量其实我们认为是值得的，因为解决问题不难，发现问题才是真正比较难。所以问题跟结果之间必须要有一个搭配，那最后我们才会产生一个最佳。好，这个最佳我想不是最好，
他还有很多成长的空间，所以但是他会是一个评估后的一个不错的答案。那最后进阶，就像我们自己现在在做的，第一代都比较阳春，那你怎么让第二代呢？我们叫进阶版的，让它更好，所以都透过这样的方式去强化。所以其实这些都不是理论上所提供的一些方法，都是透过实务的教学中。我觉得教设计有个很大的幸运，就是教学相长。有时候同学的身上其实会看到很多我们没有经验，就像跟护理的同学接触一样，我没有护理背景，所以我当我们知道很多事的时候，你会哇，原来是这样。好，那如何透过设计的加值跟不同领域的撞击，我想这个是我们目前整个在梯形人才的架构上在努力发展的一个目标。好，那我们的下一步，好，我想就是交给下一位老师跟大家分享。好，因为跟王老师合作已经有大概2年多了啦，就在课程上 的合作方面，那他做的比较像是我们把设计这个部分基础大概范围把它画起来。那我待会要分享的大概就是我们画好这个基础以后，我们一边怎么去接这个产品，然后一边怎么去接说我们要开始的来源。那这比较像是我这一段想要跟大家分享的地方。那主要我还是简单介绍一下自己，然后最后我用我们设计实践的方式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们的做法。他个人背景就是一直都在英国了，就 PhD， 然后我们做的都是跟网站实用性有相关的一些工作，然后现在目前在长庚大学，那主持的是使用者中心实验室。那这个 ULab 的 U 了，比较像是我们都是做什么事都是以使用者为中心，是 user 的意思。然后另外就最近也很多新的议题都跟 U 有关系啊，就感觉我们好像选了一个还蛮对的名字，比如说 universal 啊，这种字。那使用者中心设计啊，主要它是 design for user， 在我们传统的这个概念就是我们东西做好给 user 使用，然后再来就是慢慢的啦哈，在我们以我们的这个思维去做给人家的东西之后，我们发现好像没有完全 meet 这个使用者的需求，我们开始跟使用者一起做。这刚刚王老师也有提到，最后我们想要做到的是使用者他自己就可以提出需求之外啊，他可以触碰到一些设计的这个黑盒子。使用者在这个世界上啊，这是香港的夜景，那我感觉啦，这一幕就好像使用者在过这个日子一样，就充斥着这个 information 的这个社会。那我们需要简单的设计，但简单不是复杂的反面。就如果我们以使用者为中心的话，我们去分析他的一些感官，一开始我们可以最常用到的就是他的视觉，对不对？然后接下来我们可以知道说，人家在讲什么，这是听觉。然后接下来是触觉也是我们平常会触碰到一些东西的时候的一些感官。那最后我们是直觉，然后情感。那这个部分就前三个感官的部分，这个是我们在英国，就是在英国回来大家都知道这个遥控器啊，它是这个 SkyTV 的遥控器。你问每个人一定说这支遥控器最好用，就是它不管在它的 reliability 或者是手感上面都是一个我想应该是上选，就问每个人都这样觉得。那主要在看的其实是这些地方，我自己的这个设计在看的地方大概是它做了一些凹槽。这支这个遥控器你不用用眼睛去看，你大概就可以摸出你想要的位置，基本的这个触觉它都提供了这些地方。比如说这是跷跷板的设计，你有一个方向感，你的手指会慢慢掉进去，你知道互相之间的关联性，它都有一些 hint 在里面。然后有相关的东西，它一定有一个互相的这个触觉的这个连接性，就是沟槽或者是凸起。然后结束的地方它一定是很特别的，就是你可以感觉到它没有延伸性，就是它的连续性已经断掉了。它这个是我自己在看这个遥控器的。那我们在Design for user 之前然后我们一般都在想的这个问题大概就是这件事情，能不能做跟该不该做。 Before 我们在做一件事情之前，我们常常问说
啊，这样可不可以解决？可不可以解决？没有想过说，其实我们该不该这样子解决？那这个也是我们一般在做这个 user 的时候会讨论到的事情。比如说这个遥控器的世界啊，在我们的那个客厅里面啊，大概都可以看到这些都是基本配备。那每次在找这个遥控器跟这个要知道哪一个遥控器管哪一个的时候，是会很讨厌。然后在这个设计师啊，就想说，那我来解决这件事情，就用这样子来解决。啊，这样来解决的话，它还可以让你手机啊，手机也可以使用。它把所有的这个方式还延伸到手机这边，也可以连着继续使用。最后我们换的是这样，跟之前的比较是这样，哦，感觉也没有好到哪里去啊。然后另外换到的是一个国王心意的态度啦，就你花了钱买，你也不太好讲说它多不好。那在我有些同事就很喜欢讨论这只多厉害啊，但是一般啊，放在一个家里面，你可以听到真实的声音都从太太的嘴里面出来的，大概就是一直嫌说怎么用，对不对？要不然就拿起来的时候没电，大概是这样。那最后我们发现，其实它解决方式是这样，也许这样就可以满足一般家庭对于那些遥控器的需求。然后绕了一圈，其实该不该做这件事情哦，我不知道设计师他的想法，但是基本上我们在使用的时候，我们会想到这一点。他最后我们想的是直觉啊，直觉大概就是这个是从维基里面讲出来，他的这个 definition 大概就是一个有机体他与生俱来的一些倾向。好，但是在我们在设计上面在讲直觉这件事情的时候，我们一般还是会加上这个社会给我们的教育跟影响，这个在一个不同的社会的背景下面，我们其实还是会有一些不一样的倾向，比如说走路要靠右边走或靠左边走这些事情，把这些事情放在这个设计的考量里面，简单其实它在人的心里面，比较像是你有没有满足他内心的看法。那这个也是有学者讲出来，就是 conceptual model， 你有没有符合他的 conceptual model。然后这些东西一般还是来自于，在这样的这个生活背景之下的尝试跟逻辑。那简单的挑战有哪些啊？就简单的挑战其实有，你把好几个简单的东西加在一起，其实是会比好几个东西加在一起的简单还要困难。就这个是在玩性理论的时候，他们这个有大概这样提到。然后另外一个挑战是人类他的记忆是有限的，所以我们在做这个设计的时候，一般还是会讨论说这个操作的方式跟这个我们要决定使用者他在接触这样的产品，他愿意 invest 多少时间去做了解跟学习。这里啊，我就打个比方啊，比如说我们自己在做操作的时候，这还是在讲直觉啊，对于下面跟向下这件事情的解释。那自己向下或下面跟向下啊，分成主词跟受词，就自己或者是别人，是别人要向下还是你自己要向下？你要向下看还是你要把别人移动向下？那有这样子的考量之后，你再去看一些操作了。这是一个这个网站的这个浏览，我们要往下看的时候了，就一般我们是在移动这个浏览的这个 bar 啊往下。那这个是因为 Windows 教育我们，就很久以前我们开始用 Windows 的时候，他就教我们要这样。可是在这个 Apple 里面，你如果去看设定的时候，它其实是往下，是把东西往下移，它称这个叫自然，它在上面的选项叫自然，就原来我们已经违反自然了这么久，我们自己还不自知，对不对？我们竟然还认为把它视为是我们的视角这件事情是很重要的，就其实不是啊，我们自己的直觉好像是比较像是这个电脑是一个视窗，我们去移动里面的东西，移到我们想看的位置。那这个逻辑就比较像是我们现在在用我们的 iPad 大概就是这样移来移去的这个上下，大概是这样的逻辑。那接下来我要讲的是，我们要观察每个地方啊，每个动作的意志。这个是 Donna Norman 他在这个好设计不简单里面讲，那我觉得是还蛮有道理的。在 before 我们在看情感之前，我们还是在讲说，我们是不是有没有观察到每个地方他给我们的一些线索？这又是另外一个例子啊。就
盐跟这个胡椒，这个讲设计一定会讲到这个点，就我们要怎么样分辨盐跟胡椒，看得到是最快了，这样就是黑的跟白的，对不对？只剩几个洞之间，我一直觉得啊，胡椒不要加那么多，胡椒要加比较多，盐不要加那么多，所以我会觉得一个洞是盐，我自己就一直这样认为，就直到有一天有人跟我讲说，他觉得这个才是盐，我才发现原来这个上面这个认知其实是它有它的差别，就你跟我可能就会有不一样。那有的人觉得说那个胡椒撒上去要有一点构图，是这样撒开的，还是要单点，所以它也会有一点跟多点之间的差别，这都是社会背景给我们教育的一些这个点，对不对？然后这个就他把胡椒跟盐分成男生跟女生了，这个我就比较难讲了，就可能是有一个性别比较辣，有一个性别比较咸之类的，那我自己猜测了，那个每家用法不一样。对对对对对，我如果是我要买两个女生这样，如果刚刚那个解释，哇，这些慢慢的有人讨论出来啊，就开始又用它的表象，就是直接用颜色，这个还我觉得还蛮快就可以做一个辨识，然后再来是这个也是过两秒以后你就会玩了一下了，就是夏天跟这个冬天跟沙漠两件事情。那这些东西都是设计师他去观察每个人的这个生活的背景，然后他去找那个交集点。那接下来我们要看的是情感，准备要做有一个学生他说他要做盲人跟盲人有关的这个题目。那这样子的题目啊，一般一看到就是产品，那他在做产品的时候他就在想说盲人他可能想要做跟一般人一样的事情，就这么简单的需求，这都还没有到他喜不喜欢做这件事情，他只是要有一个基本的能力可以走路而已。然后于是我们就看到盲杖，盲杖的话我们慢慢去做他一个简单的分析，那我们发现他很难借用这个盲杖做一般人一样状，就是做一般人一样的事情，但是是在一样的状态下。比如说他是很容易受伤的，他虽然用了盲杖，我们 offer 他可以跟一般人一样走路，但是我们没有 offer 他跟一般人一样安全。那这个部分我们的考量就开始切到说我们是不是要给他一点关爱，这种关爱就是开始进入比较悬的状态，就是变我们要怎么去解释它。然后于是我们就看到说这些是最容易这个盲人遭到暗算的位置啊，就是悬空的东西。那盲人在走的时候了，他在打这个盲杖的时候都打在这个位置，然后会中奖的大概都在悬空这个位置，意思是说其实我们盲杖并没有 offer 他这一块，他的教育也没有 offer 在这一块，只有他的 body 要去承受这一块，就是常常被刮了一些黑，那就是学生就做了这一段，这个算是一个我们开始考虑情感这一块需求的一个开始点。我们基本上是做了盲杖上面做了一个小小的突出啊，那借由这个突出，他在扫这个位置的时候，他可以多扫到，我记得是他去算了哈，那个面积来算，可以多扫到30%。他虽然帮助没有到100%啊，但我觉得那就是一个进步了，可以扫撞到一下你就服务到一次，对。然后他这东西就长得像这样，像一个补，然后他说就未卜先知的感觉。那接下来是盲人他想要跟一般人一样的方便，然后我们就找了一个题目了，这个比较像是一个概念式的产品，他想要讲的就是盲人想要跟一般人一样的方便，我们就找了一个小方便，就是一般人我们会贴那个便利贴，那盲人他其实没有这个机会啊，他没有机会写跟没有机会可以读这样子的简单的东西，那我们用这样小题大做的方式啊，我们来扩大这个议题。那基本上这个就是做给盲人用的一个简单的这个立贴的这个打字机。然后最后也没有到最后了，就大概中间的。以一般人一样的视觉感受啊，盲人其实他虽然在触摸啊，他不是在看，像我们在看东西，有的东西会像早上有人就在讲，我们做给老人那个拐杖，这个好拿吗？这个好拿吗？他已经对。他在情感面已经对这个东西的形状产生一个质疑了，
那意思是说情感这个部分它真的在视觉是可以被影响，不用等到它用，它远远看它就在考虑这件事，会考虑这件事情。对盲人啊，如果你会考虑一的话，大概会考虑到死这样，所以它是很 sensitive， 所以它你要它接触一个东西是像我们那个普障，盲人他其实是不太喜欢用，因为他跟他接触十几二十年的东西差一点点，他就觉得他没有办法接受。那这个地方也是我们还在考量的地方。那但是我们因为这样啊，我们发现说他有跟一般人一样的视觉感受，会影响到情感。他因为这样啊，这个很快的，大家可以看一下啊，就是他在决定产生行为之间的介质，这跟我刚刚在讲的差不多的意思。他必须被纳入设计的考量之中。啊，这是我们当初啊，请盲人去触摸，看看这样东西他要不要用。除了他在使用上，我们在使用之前，我们请他触摸，那他就有提出来说，他不能掌握的形状，他没有办法接受。那这样我们起了一个研究的题目了，我们用比较量化的方式做了一些模型，是控制这些所有的弧度的。然后我们去用这个一般社会科学的方式去了解说盲人他对这些东西的这个在情感的取向。那这样子的形状啊，比较是愉悦的，它是舒服的、自信的、安全的、简单的，它个别都有一个比较明显的这个趋势。那比较不一样的是安全这件事情。我觉得那是一个 contribution， 就是盲人他提出来说凹的东西啊，他在握的时候他比较有安全感。这跟我们一般在做人体工学的时候的考量其实是不太一样。在做人体工学的时候，因为我们这边会产生一个凹嘛，在握东西的时候，我们一般你可以看到有一些握把它大部分都做一点微凸去 meet 你这边的弧度，但是我们在触觉上面的时候啊，我们竟然发现那样子对他们来讲是没有那么安全的。反而是稍微有点凹的时候，他们觉得是比较安全的。那这个就是我们刚刚这样 approach 下来，另外产生的一个研究。然后最后，盲人希望跟一般人一样有尊严，我们做了一件衣服。啊，虽然是这样很简单的东西，这衣服其实它在后面，它提供了这个盲人可以看到的盲文。这个学生他希望这是一个标准，然后以后衣服出来的时候，盲人自然都可以摸到这些。就这件衣服的材质或者是颜色之类，盲人他可以决定他自己要怎样呈现在你面前。这是我们觉得啦，盲人他们可以得到的一些基本的尊严。那这个我觉得最棒的是，就是竞赛他有给我们肯定。那最后，我一直讲最后，这应该是最后了。与一般人一样的自我实现，盲人也希望有一般人自我实现，这是我们现在很勾引的一个project。所以我们。就盲人学校他们在做就是服务的课程，就盲人他不是只有想要帮人家按摩而已，他其实他们很乐于服务人群，只是有些人他其实很羞怯，他没有办法跟你太靠近。那在这个部分，那个天母那个盲人学校他其实做得还不错，他让学生有一个实习的课程，开始是接触人群做服务的这个方式，然后我们就帮他做了一个盲人的桌了，因为我们一直在考量，其实就是这个盲人他希不希望人家认为他是盲人，希不希望有先入为主的观念说他是以比较缺陷的这个方式在服务你，所以我们做了一些比较暗示性的这个线索啊，在那张桌子上面。那这个就是我们那时候帮盲人做的一个设计，这应该就有一个了，这个也是一个很勾引的，因为盲人他在接受知识的时候啊，他比较他会有一些没有办法看到的这个缺陷，尤其是这个是一个例子啊，尤其是一些 organ 哦，他没有办法接触，跟他们没有办法想象心脏其实是长这样的，或者是再复杂一点的血管，他根本也不知道那些东西在哪里啊。这个盲人学校那个自然科学的老师就有提出来，他们当初是有拿人家的珠心去给他们摸。应该不是人家的珠心啊，是买来的珠心，买来的珠心拿给那些学生摸，但是学生他因为 touch 这边很 sensitive， 他其实在摸的时候惊吓是多过于理解啊，所以在这一块，他们建议说，就是如果能在一个他们比较能接受的材质上面做这样东西的诠释，他们会比较开心。那我们做了一个 mockup， 先让他开始摸。那我们也得到一些很基础的这个 feedback， 然后我们现在准备在做一些比较新的这个材料跟他们做互动。
那讲了这些，其实啊哈，再讲了还是说，就是这个情感这边啊哈，我们慢慢已经开始在注意它，然后我们延伸的研究也慢慢发现说它是很明显的。那这一块啊哈，就是比较像是最后我们在介绍我们的 lab 的最后一个结束的点。那我再 remind 一下哈，就是创意的产能啊，基本上它来自于领域的知识之外，然后来自刚刚这个王老师讲的这个创意的创造力的技能，加上我们这些观察力的考量，最后其实还是来自于内在的动机。那内在的动机就比较像是王老师刚刚有讲的，如果没有觉得好玩，很难 follow 下去。像在讲情感这一块，说它就是这么的，如果你不很大量的去相信它，用很大力气去相信它，是没有办法是成真的。所以我们每天在也就是大部分都还是在催眠自己，会比多过于真的在做什么事，因为你很难要告诉学生这件事情之前，大概要告诉自己20次才有办法相信这件事啊。但我觉得那是一个趋势，现在设计是一定要考量到这些点。然后这是 uncle 取一下，就刚刚王老师讲的那个第一名其实就是这个东西，这是一个伤口处理笔，然后我们那时候帮了这个护理部做的一个成品。那 uncle 之所以要 uncle， 是因为我想说可以跟观众有一点互动，就我们在讲伤口这件事情要不要处理，然后要怎么处理这件事情，我不知道大家对这个概念到底是什么，但是这个关系到我刚刚讲的该做跟能不能做。那主要的重点还是在，如果我们把它分4步的话，大家应该因为那我换一句话来讲好了，因为我讲的有点赶。其实如果你受外伤的话，你一般会怎么样处理你的伤口？这个我们问了20个人，大概21个人都答错，因为自己忘记了加一个，对不对？其实他第一件事情是一定是要把它洗干净，然后洗干净以后，第二件事情是要把它擦干净，第三件事情是要加优点，第四件事情加这个药膏。他就是这4步骤而已，一般人其实是不知道跟没有办法记得。就我刚刚讲的21个人，因为我自己会忘记。那因为这么严重的事情啊，在我们一般其实是一直被遗忘的。然后我们把这件事情用一个很多层防呆的装置了，做成一支就可以丢掉的伤口照护笔。这件事情竟然很感动那些来看的那个评审委员。那这个也是我做一个最后的一个算是结尾，就是在回推我们刚刚在讲的这件事情该做不该做，我们有没有认清真正的 user 在哪里这件事情。好，就我们的分享大概就在这里做个结束了，因为同志已经出现了。今天就是很棒啊，就是这个审查完了以后，我们有一些有这样的这种设计的这种概念。那我们大部分老师在这边都不是设计的老师，但是我们设计思考就是我们其中一个很多，是不是有点时间互动？那我想我们很多老师或多或少也是有用到一些元素，那我想我们可不可以有一点时间跟大家互动一下，然后跟这两位老师，王老师会到这边来跟大家互动一下，好不好？有没有什么问题要跟两位老师？就是像请问一下，像这样设计类的课程，通常建议，如果是低年级的孩子的话，是像基础学科的孩子的话，应该从什么时候开始让他们培养这方面的知识？因为你必须多观察嘛。因为目前，比如说以台湾来讲的话，教职业这一块，艺术类很多，比如说补习班啊、画室，但是设计类很少。那最近日本那个袜设计的片子又一直在去，那他是针对小年龄层的孩子去让他导向一个设计方面的教育知识。那台湾有类似这样子的机构吗？因为大部分都是高中生以上的技术生。我来回答。这问题我来回答。那我觉得我刚其实开头有讲哦，人最有创意的时候是在最小的时候，但是我们在随着专业学习跟考试的制度下，这些能力会淡淡的、慢慢的也渐渐的会消失掉。那我刚您的问题有一个关键，就是什么年龄适合学？我觉得在于说什么年龄适合学什么创意的议题。
小朋友玩创意，现在很多我们看暑假哈，你会发现很多什么创意训练营啊，我觉得那是纯粹是就创意。但是设计跟创意来的不一样，是设计是解决问题的能力，那反过来说就是我们要发现什么问题，那在什么样的年龄，如果今天他是技职体系的同学学这样的议题的时候，那又要想说他要解决什么样问题。所以我认为说，其实回应刚这位小姐问的问题哦，我认为第一个是他的专业是什么，我觉得第一个要先考量，因为每个人都有学习的专业，那你要把这个专业，我认为把创意当做一个 plus 的能力，就加分的，那这个能力呢，其实会让他在专业的学习上会更有创意。那我觉得这个会变成说，我觉得还是取决于他的专业体系下是什么。所以为什么我们现在在做的事情上面会没有领域去分？我们很鼓励全长跟大学同学，连医学系同学都来修，因为医生在面对很多事，他也必须要有创意。所以我们会鼓励说，我们目前的课架构在管理学院有一点狭隘，好，所以我们只有资管、公管、医管跟公社四个科系，但是护理学系他们目前感受到他们这个需求，为什么呢？因为临床的护理上有很多问题是很突发，而且是必须快速跟人力上去解决，所以他们才把这个样的课程觉得说，那我一定要放进来。哦，因为我举个例好了，有一个长庚科大的女孩子，因为蝴蝶针的设计，她此生衣食无忧。好，因为他光卖这个专利，在一个课程里面，他想了这个 idea， 这蝴蝶针就形成了他的专利，而且就是形成他的一个人生重要的经济来源。那我想这个是一个外推性的一个创意的价值，这是最高目标啦。但是短期内，我们还是希望如何让每个人在专业的学习下能够有创意的思维，我觉得这是目前我们课程上希望去发展的。我想要把梯形人才的东西放进我们学校，就希望学生培养观察设计跟观察体验跟设计思考的能力的时候，我其实最担心的就是那样比较短的时间，因为我们是开两整天，因为我知道梯形是一天半，就是如果是一场的话，所以我们是开两整天。可是我一直担心一件事，就是我也不知道说像公社系在提醒学生观察力这件事情有没有一个比较有效的课程或方法，比如说他半天就可以把它起码把方法论导进，有没有这样的一个东西？因为我们当然没有办法，我跟校长说，然后再请校长请一个杨长庚老师进到我们学校来，这样类似像这样。所以有没有什么在还没有体制化的过程当中，有没有可以比较替我们想到的解套的方式？这是我要请教的。谢谢最后老师，谢谢王老师。那个谢谢邱老师的那个提醒，那我刚刚也有发现，那个最后应该是来自于我前面一个讲然后完就会讲一个最后，那重点还是我想讲的，就这题应该是问我的，就 before 我们在观察这件事之前，我常常会跟学员讲说如果像我们设计系，他会得到什么？那我觉得这个是比较好，因为我觉得观察这件事比较像是一段时间下的一个成果。那这段时间下的成果了哈，你如果前面没有给它下一点种子，那种子没有给它浇一点水，其实就是比较难在时间过后它是慢慢长出来。所以我下给学生的种子跟水，大部分是我跟他讲说这件事情变成伟大的设计的这个可能性。那学生对这个部分其实是还蛮吃这一套的。就是他们你慢慢这样子催眠他们其实会觉得他自己也可以做 something， 他自己也可以 achieve 一些东西。那我觉得相对的在不一样领域的这个学生来讲，应该也是这样的逻辑。就我们不一定要他是这些，比如说像机器人不应该是他来做，但是他可以想说他想要机器人是什么，或者他可以想到说有一个无生命体他应该做什么事情针对我们或者是服务我们。那如果有这样子的概念做开头，他慢慢就可以去观察说什么样子那个 specific 的 spec 他需要，那我觉得这样就是一个开头。
那训练我觉得还是要一个时间。对，训练我觉得就是老师在旁边提醒，但主要还是在他有没有觉得他这样观察是有效益的。他如果自己觉得那个是有效益的，他自然的就会开始去找各种可能性。然后有的学生他就会去找这个打枪他自己可能性的一些资讯，比如说他知道有些人已经想过怎么样的事，有些人已经想过什么事，那这个部分就有点像我们在做研究了，我们还是在找那个缝来插针。那这个部分就是学生之后的造化。那之前我们可以浇的水就是我刚刚讲的，还是要催眠一下。对，我回应一下邱老师的问题啊，因为邱老师刚刚问题。我前阵子就遇到，我到长庚科大去上这个课的时候，他只给我六周，我要教他们做完设计，因为他没办法给我太多。那这六周我就会去思考。我想刚邱老师的问题，其实我想就跟在座各位都很像。其实要问邱老师，就是说，如果在北一，什么样的议题对北一的同学来说是有价值？要么医学，要么营养。那对于人来说，有什么样营养跟医学的问题还没有被解决呢？我们现在面临的高龄化这块一直被忽略，那也许我的议题就会设定成未来高龄。我讲的是未来，因为我们不做已发生的设计，那叫改善未来五年后的高龄的饮食的健康或饮食的安全。那这样的议题它就会聚焦下来，那这些同学他会有一些经验，也有一些相关的一些知识，他就会产生一些想法。那后来的部分或许就可以去找人合作，找个设计科系，例如找杨老师来合作，说如果我有这样 idea， 我们可以变成什么。我想这是一个蛮不错去谈一个领域创新的一个概念的方式。那我可以追问，六周是一周两小时吗？对，一周两小时。对，我可不可以补充一下哈，就是以这个台大的 Design Center 啊，其实目前最做的主要的事情就是在做使用者经验的创新。那我们是当然不是带学生啦，说法并不是带学生，而是真的是跟产业界一起做，比如说中华电信啊，Seven Eleven 或是远传这种大公司合作。那合作的过程大概会。通常就是一个产品的开发过程啊，也许我以后有机会可以来薪资讲堂讲一堂了，我们怎么样去做创新了哈。就是前面我们大概会花一 Q 的时间，就一季的时间去做使用者的这个观察。好，所以当然因为刚才两位老师谈的就是说他们一定要教学生做设计，所以他事实上课堂上很难有很长的时间。那但是在我们那边因为要帮产业做，那最主要就是要找出一些这个没有被满足的需求嘛，那也是潜在的商机。所以这个部分我们就是会有一些方法，有一些标准的方法去这些方法也许都是从社会科学那边人类学啊等等学来的。可是呢，因为我们不是在做基础研究，所以你不可能说花了好几年去研究，所以它是有一些有系统的方法可以快速的找出这些问题是在什么地方啊。那这个部分就是有几个方法是可以用的，常常用的一些方法。那也许有机会我们也可以安排，就是让那个我们里面的研究员或老师来跟各位来介绍一下，那或许各位也可以参考看看了哈。当然对于两天的 workshop 是不是可以用得上，我想可能也面临跟两位老师一样的困难吧哈。他们大概都知道这些方法论，但是能不能用得上，这个可能就是要怎么用，这个是一个难度，或但至少大家知道一下。那我们在讲的说，我们真正在做创新的时候，其实前面会有一个 user 的观察，通常是叫 research 的阶段了。那其实也是在讲问题探索的这个部分。然后完了以后，就是说你可能会有一些概念设计出来，像这些概念设计。然后接下来就是有制作原型。那这个原型呢，很类似这样。那不过因为是跟那个大企业做，所以那个东西就尤其一些 ICT 的东西，你要做出是可以操作的 workable 哈，
所以是虽然是没有整个后台系统接好了，但是是它操作你就可以了解是怎么一回事哈。所以那个整个界面啊什么都做好了，然后最后你还是要再去做这个验证。好，所以其实刚刚王老师有谈到这个过程，他最后还是要再给使用者验证，然后再去修正这样。好，所以我想那我们那个因为是帮产业界做，所以做这个整个创新流程大概是一年的时间了。那我们现在要把它挤到一个学期甚至是两周的这个课程是有它的难度。好，不过我想以后有机会的话还是可以跟大家说一下我们怎么样来做这样的一些事情的。其实我刚才在看那个我不想说忘记了老师哈，对，忘就是刚才在秀那个有关那个 remote 你那个手那个 controller 的哈，就是 remote controller， remote controller。我就有一个想法，因为到后面的话，以我们在科技的立场来讲的话，我们想到最后的一个方案，一定是手机解决所有的事情，好。但是我觉得设计最主要设计的人没有想到最后用手机来做这个事情，原因就是因为科技上面对他们来讲有点难度。好，我觉得我们现在很多的对话来讲哦，设计跟科技两个我们都在谈，但是这两个之间的互动跟结合，好像到现在我觉得还是蛮弱的。我这样感觉了哈。因为像这个暑假的时候，我就本身在英国的时候呢，我就是因为放假两个月，我留在英国，我自己去玩了一些东西，利用 Android 哈，跟手机的一些程式设计，包括艺术设计上面的那个软体叫 Processing。那么，但是 Processing 本身就是很多艺术跟设计的人他用的那个软体。那因为我本身在教程式设计，那我也玩了 Android 的东西，所以我在玩的时候呢，我就觉得很顺手。好，那因为我以前也做过美工，我也做过设计，因为我以前是印刷背景。好，所以在这样的一个状况之下，我发现到其实上玩那个东西的时候呢，我发现到设计也很容易，因为它也可以变成云端的一些应用科技，它也可以变成 Android 的这个东西。好，所以我现在一个想法啊，说在这个工作坊里面，我们真的是把我们的精华做浓缩。好，那事实上我们在做这个事情的时候呢，也配合课程嘛，本来我们有这个特色课程嘛，对不对？然后我们在这个工作坊里面会把这个特色课程的精华放在这里面，所以我有一个想法啊。是不是让教育部那边有没有办法一件事情说，哎，例如我们现在在办这个事情，这个特色课程的学生呢，他本身规定，他可以到别的学校里面去选修一些，就工作坊，他去临场有2场到3场，好，而不是只是我们说，一个你就去吧，对不对？去那些，我觉得这个好像不太大，我们可以在这个工作坊里面呢，保留一些是给外面完全没有的人，那但是也给这些特色课程的学生去参与。因为我本身在色彩协会，我当理监事也当了很久。那么我们在色彩协会里面啊，本身就有两个不同领域，一个就是色彩科技领域的，一个就是设计科技领域的。像广信生，我相信你们应该知道，好，像我们都是在理监事里面的这个核心。好，那我们经常有时候就是参加会议的时候呢，哎，例如开了一个研讨会，可能分了2场，那我们就走他的，他就走他的。我觉得很可惜。如果我们今天能够把这两个做一个结合，让学生，哎，例如我刚刚讲到的，你们设计学生也来修一下我们的这个课程啊。那么他对这个城市设计，我们会用一个比较简单的方式去让他体认的时候呢，他将来在设计上面，他就可以把这个科技的应用的元素加进去。我觉得他的思考，他的设计的那个 performance 跟他的技能一定会提高。那我们学生如果也修了那边东西的时候呢，哎，他将来要写这个城市设计上面东西或者应用这些东西的时候呢，哎，他可能又更多的高一层的这个境界。好，这是我的一个想法啦。好吧，我们是不是谢谢两位老师？